吃过培根卷清蒸菇并不稀奇，那你吃过培根卷泡菜吗？这家韩国小店算是把培根给玩明白了。培根又名腌肉，是将猪肉经烟熏加工而成的肉，其风味除带有适口的咸味之外，还具有浓郁的烟熏香味。腌肉一般被认为是早餐的头盘，将之切成薄片，放在锅子里烤或用油煎，做出来的味道极好。培根是一种很有包容性的食物，培根卷清蒸菇、培根卷香菜都是我们平常经常看到的做法，但是卷泡菜和芝士还真是闻所未闻呢。卷好的培根一个个放在铁板上，整齐排列好。为了让培根在烹饪时不会松散，保持更好的完整性，卷好的培根还要放进冰箱冷藏一会儿，这样煎的时候才不会变形。为了防止培根变焦，整个过程中还要不断的刷油和翻面。随着铁板温度的升高，培根的边缘部分开始微微卷起，这时需要将培根来回翻转，让其均匀受热。在油温的作用下，铁板上的培根滋滋作响，隔着屏幕都能闻到香味。等到培根煎到完全变色以后，再次启动翻面模式，这时的培根卷已经大致定型，不再容易松散，翻动的手法也变得迅速利落，不再像最开始那么小心翼翼。散发着诱人香气的培根卷，看得简直让人口水直流。煎好的培根肉卷切成小块，放入盘子里，淋上酱料就可以食用了。外酥内软的芝士培根肉卷，咬上一口，口感丰富，层次分明。小伙伴们，你们想尝尝这个培根卷吗？